嗨，各位老师好，欢迎回到2022库克私塾线上的微学程。今天呢，邀请到的是台中市福科国中的彭昌辉老师。昌辉老师呢，他们福科国中几位老师有做了一个弹性课程，叫做音乐会。音是英文的音，乐是阅读的乐，会是绘本的会。那今天我们邀请昌辉老师来跟我们分享他做的一个很特别的教案，是配合联合国永续经营目标的第一项。那我们就欢迎昌辉老师。嗨，老师好。嗨 ，AB 好，各位老师大家好。我是台中市福科国中的彭昌辉。那今天很高兴有这个机会呢，来跟大家分享我们学校的弹性课程，就叫做 SDGs 音乐会。那我想说SDGs 这几个英文字母，我想说大家最近还蛮常听到的，不管是在企业啊、政府啊、电视啊，很多媒体也都常常听到 SDGs， 这是也就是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那我们就根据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这17个目标，结合我们的英语绘本，给做了我们学校的弹性课程，就叫做 SDGs 音乐会。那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我们其中一个目标的教学历程。那我们就开始上课咯。好，我们先看一下第一张投影片哦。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呢，总共有17个目标。换句话说呢，我们有17个目标想要在2030年前达成。那每一个目标呢，都它有用一个 2D 的图示来大概说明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目标。那我们可不可以请 Abby 来大概看一看这17个目标？举例来说，第一个目标，你觉得这个图长得像什么呢？很多人站在一起，有老有少。看起来像是大家要均等的感觉。对哦，大家要平等哦。那我给你一个比较简单的好了，第二个看起来就应该就是一个饭碗了吧。哦，应该是跟食物。对，没错，有关系吗？没错，第二个跟食物有关。所以呢在导入这项课程之前呢， OK， 我们可以先把这17个目标给，比如说可以做成学习单，给让同学去望图生义，给看看同学们可不可以从这些平面的 2D 图示呢，去猜猜看这个目标到底跟什么东西有关，然后可以请同学在学习单上面写上答案。那如果是用数位的方式来呈现的话呢，比如说老师你可以先把它做成，比如说我们常做的连连看。你可以先把参考的答案放在旁边，然后在大屏上面呢，直接把正确答案，比如说第一个，其实第一个是第一个是消除贫穷，也就可以把消除贫穷这个解答给放到这边来。好，这是数位的方式。那其实也可以配合现在，比如说生生用平板的计划。那老师你不一定要印出纸本的学习单，其实可以直接把这一页的简报给就是直接派送到学生的载具，比如说像手机啊或是平板上。那如何做派送呢？那其实在左下角这边给有一个箭头往上，就是它类似就我们手机有输出嘛。对，你可以点选一下，可以分享至 QR 码。对，所以先点选你要分享的页面，比如说现在呢，我只需要分享我简报的第一页给同学，那我就选第一页，然后选择图片形式或 PDF 形式，然后我们选择图片形式，然后按确定。好，它很快的就会在萤幕上面秀出一个 QR code。那学生只需要用他的行动载具，也不管是手机呢或是平板，扫一下萤幕上的 QR code， 那他在他的载具上面就可以直接拿到这一张数位学习单，好，然后可以直接在上面作答。然后我们就请 Abby 试试看看有没有办法在您的手机或是平板上给拿到这一张学习单呢。好，我扫看看。扫了之后呢，学生的载具就会出现这样子的画面，那他就可以在载具上面来去就是操作他的内容。
OK， 我们谢谢 Abby。好，这是第一个啊，我们就先让同学们呢大概先了解或是先认识给到底有哪17个永续发展目标。好，所以像刚刚第二个 OK， 一个饭碗给大家就跟我们吃饭有关了，所以第二个呢就是终止饥饿。好，就利用这个方式呢先大概介绍有哪17个永续发展目标。那另外在每一个目标背后 OK， 老师呢其实都可以，我们有个隐藏版的 OK， 就可以在介绍每一个永续发展目标时可以先跟同学说明这个目标它究竟想要达成哪些目的呢。比如说像我们第一个给消除饥饿，它大概就有这七个小目标希望能达成，比如说像消除极端贫穷、落实社会保障制度等等，也都是我们第一个消除贫穷想要达到的目标。好，在同学了解这17个永续发展目标的轮廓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往下走了。那这边呢我们是利用一首歌曲给来让同学猜猜看究竟今天要介绍的永续发展目标是哪一个。那这首歌曲呢是茄子蛋的 Happier 问奖 OK。那我会其实他可以播一段这首歌的 YouTube 影片给让同学听听看，然后从不管是 MV 的画面啊、歌词的情境啊，给去猜猜看这首歌到底跟哪一个永续发展目标有关。那比如说像其中歌词有提到这么一段，那 Abby 你可以看看这个歌词会让你想到哪一个永续发展目标呢？为了美丽的家来承担责任，不怕日晒雨淋，感觉是刚刚有讲到的是跟赚钱有关，消除贫穷。对，没错 ，OK， 就是没日没夜的 ，OK， 就是开着计程车在大街小巷里面赚钱，为了生活啊、就是赚钱讨生活。对，这一首茄子蛋的歌呢，它其实我们可以把它。看出它跟第一个给消除贫穷有关哦。好，先让歌曲来带入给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永续发展目标。那接着给去看啦，既然是消除贫穷，那到底什么会造成贫穷呢？那Abby 你知道对于贫穷的定义，我们说有个贫穷线哦，联合国啊，或是那个世界经济发展组织呢，有制定一个贫穷线，他们是以每日可以支配的所得来制定这个贫穷线啊。那你先猜得出来，现在那个贫穷线大概落在每天可以支配多少钱吗？不然我直接问你好了，你一天要花多少钱？我一天应该基本开销要600-700块。基本开销600-700块，对不对？那其实呢，那 OK， 平均600-700块。而且你可以看看学生，可以请学生看看哦，他一天大概要花家里多少钱。然后你再看看这个贫穷线，你会觉得非常不可思议哦。他们所制定的贫穷线呢，一天是1.9块美金，还不到100块台币耶。对，没错，他每天可支配的所得呢？如果不超过不到1.9块美金的话，他真的就是生活在极度贫穷的状态之下。好，那我们可以看看，那到底什么东西、什么原因会造成贫穷呢？好，我们可以请，比如说在这边就可以请各个小组呢，就稍微讨论他们觉得造成贫穷的原因可能会是什么，然后可以上台发表或者在。上台呢书写他们的答案。那在这边呢，因为搭配数位电视的关系，其实老师们除了写黑板以外，其实可以请学生呢把他们讨论之后的答案给写在数位电视上面。那这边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小工具，也就在这个百宝盒当中，我们可以点这一个三分栏、哦、点下去、哦老师可以选择你要分2栏或是分3栏，比如说我们选择3栏，然后按开始，它就会有一张空白的简报，
然后各组呢就可以把他们所认为的答案可以把它写在这个白板上面。好，我们很快的说，比如说这边写一，第一组，第二组，第三组。好，那同学写完之后呢，可能有时候班上组别不是只有三组的话，那老师可以先把第一批小组的答案，我们可以要么你可以把它汇出另存成影像，那另外可以做的方式呢，老师可以把它分享至白板，那这个系统呢它就会把目前所看到的这个答案呢，它其实会变成一张简报，老师就可以把它缩小给放到旁边，给就当作是这一批同学的答案。那如果你有下一组的话呢，你就可以再把三分简报把它叫出来，然后再请同学给写上答案之后呢，然后贴在旁边，最后我们可以搭配影片来做检核，看看哪一个小组答对了。那我们常做分组嘛，答对就要给分，对不对？所以呢，在小工具盒当中呢，它还有几个我自己觉得在班级经营上面还蛮好用的工具。那首先就是这一个啦，给加分计分板。举例来说，比如说我的班上有六组，我就可以选六。然后比如说刚刚好一二三组都有得到分，我就可以点计分板上面的分数。好，点完之后呢，可能会觉得这个计分板一直卡在画面中央，感觉怪怪的。那它其实可以把它缩小，然后可以把它常驻在画面的某一个角落。那这样老师不管在更换简报啊，或是换下一页的时候呢，其实同学都可以看得到他们小组目前得到多少分。好，那或者还有另外一个好用的小工具，在这边就是我们常说小组回答的时候呢，我们需要倒数计时啊，这边有一个倒数计时的工具，可以让老师精确的掌控每个分组活动要进行多少的时间。好，那我们看一下啊，造成贫穷的可能原因可能有哪些呢？ All over the world, people live in poverty. You probably know what it feels like when you can't afford something you really want.But poverty isn't the same thing. Poverty is when people live without basic things they really need, like food, water, a place to live, or money to buy clothes, education, and healthcare. Without these, life is really hard. And there's poverty in every country, even rich ones, which doesn't seem very fair. Nobody wants poverty. So have you ever wondered why it happens? All sorts of things can cause poverty.Wars can mean families have to leave their homes or aren't able to find food. Governments sometimes make bad decisions about how to spend their money. If they don't spend money on hospitals, people might get sick and be unable to work. And if they can't earn money at work, they're at risk of poverty. Lack of education can lead to poverty too. We all go to school to learn things that can help us get a job. Some children aren't able to go to school, so it might be harder for them to get jobs when they get older.Even natural disasters like earthquakes, tsunamis, or droughts can lead to poverty. Droughts mean no rain. Without rain, crops don't grow and farmers can't sell them for money. And there's not enough food for them or anyone else to eat. 在这个影片当中有提到啊，造成贫穷的原因呢，除了像刚刚 Abby 所说的战争啊、疾病啊，那再来还有可能像天灾，比如说像我们台湾有台风嘛，天灾也可能会造成贫穷，然后还有个原因可能就是政府的政策。好，可能一些政府的不当政策呢，也有可能会造成贫穷。好，所以先让同学大概去了解，给造成贫穷的原因有哪些。好，接着，好，我们就可以进入到绘本啦。好，因为其实老实说，可是生活在台湾的孩子呢非常幸福，他真的有微乎其微的机会，真的可以去。体验贫穷或遭遇到贫穷这件事情，那如何让学生可能更有感，对这个事情有感呢？我觉得那个故事，也就是绘本，其实是一个很好切入的角度，因为它很比较能，比较容易可以有机会去引发孩子们的同理心，所以我们就根据贫穷呢，我们挑了一个绘本，那书名叫做 I Like 跟 I Don't Like。那我们看这本绘本之前呢，我们先看一看这个封面，
给到底我们可以从封面读出哪些讯息呢？比如说，好了，我们就要请问我们优秀的 Abby 啦，给比如从这个书的封面，请问你看到了什么？看到一男一女，然后写的字不一样，男生写 I like，女生写 I don't like。哎，很好啊，很棒的观察哦。OK, 这边我们就看到有两个小朋友 ，OK, 男生写了 I like 在左边，然后用红色来标示。那女孩子呢，写了 I don't like， 哦，很明显就是二分啦。男生喜欢，女生不喜欢。那我们就先看 I like 男生。那请问男生他喜欢什么呢？喜欢足球、汽车、乐高，还有一个贝壳。哦。贝壳，所以我们在图片上面可以看得出来，男生是站在贝壳啊、汽车啊、足球啊，或是乐高。那你觉得为什么男生会喜欢这些东西？好玩。好玩，所以这些东西有可能是他的玩具。对，没错啊，哦，玩具嘛，小男生或小女生或小，我们说小孩子好了，都很喜欢玩玩具啊。好啦，那我们看右手边，同样是一个女生哦，是一个女生，她为什么写 I don't like？ 她同样是站在一些东西上面，从画面上 ，Abby， 我们看得出来她是站在哪些东西上面吗？轮胎。轮胎，米，没错，第一个 rice。那米底下这个方方正正的呢？跟乐高很像是砖块吗？对啊，它长得跟乐高很像，都是方方正正的。有可能是砖块。然后最后一个，圆圆看起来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东西，对不对？好，那我们看一下，那小女生站在这些东西上面，想想，这些东西好像跟一个小女生的，我们印象中小孩子或小女生的生活。似乎好像很难有直接的联想，然后他又写了一个 I don't like， 所以我们可以想，他为什么会不喜欢这些东西？我觉得不喜欢可能是跟他有压力有关系。不是他的玩具。对，对嘛，哇塞，如果可以把砖块拿来当作玩具，那也还蛮了不得的。OK， 没错，像刚刚 Abby 所说的，这些东西有可能是造成他压力的来源。所以我们看右手边小男生嘛，他可能这些东西让他很开心，就是 I like。那左手边，那这些东西为什么会造成一个小女生压力的来源呢？那明明都是小孩子，那为什么他们站在那个上面的东西的这些东西呢，有这么的不一样？我们就接下来就可以去，让学生看完绘本的封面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看看这个绘本到底在讲些什么事情。好了，我们看绘本的其中一页哦，就是比如说像左手边 ，I like shoes， 右手边 ，I don't like shoes。好啦，就延续我们刚刚在封面所讨论到的话题啊。请问左手边这个红衣小女生，她把比如她可能是妈妈或姐姐的高跟鞋们、啊、她把这些高跟鞋当做了什么？打扮的工具，打扮的玩具。对，打扮的玩具嘛。好，我不知道各位画面前的不管是老师们，你小时候或是你班上的学生小时候有没有会去玩，比如说玩妈妈的化妆品啊，扮成公主啊。好，对，这些鞋子呢变成他的玩具，所以 I like shoes。 那右手边呢 I don't like shoes， 请问鞋子对这个半跪在地上的小女生来说，鞋子是什么东西？鞋子她看起来是在帮人家擦鞋子，所以应该是他在工作赚钱的事情。对，所以好像擦鞋就是他赖以为生，他要赚钱，他必须靠帮人家擦鞋可以来赚取工资。而且你没有看一下右手边，他刻意把鞋子画的几乎比人还要大了。所以换句话，你看他擦完这一
一双这一只鞋子要花多久的时间，对一个小小的女生来说。好，所以同样是鞋子，感觉真的是一双鞋子两个世界。啊，一样是小朋友，一样是生活在地球的小朋友，也真的就是两个截然不同的世界。好，所以我们可以依序呢，带着学生看绘本。那可能绘本呢，那有些老师可能没有完整的实体书啊，其实也可以在网络上找一些资源，然后把绘本的电子档或是你可以找得到的电子绘本呢，在这边你可以做一个连结。好，然后图片上可以做连结，然后只需要点一下连结呢，就可以带着同学可以到网站上面呢，就把完整的实体书，不管是影片或是绘本，可以把它完整的看完哦。好，那接着呢，我们就回到我们的简报当中。好，既然讲到鞋子哦，其实我们看一下，擦鞋子为生，这个在我们现在几乎已经看不到的景象呢，到底小孩子或是如何靠擦鞋子为生呢？啊，其实有很多的资源在 YouTube 上面都有。OK， 所以呢，在这个简报有个好处就是呢，老师你可以插入 YouTube 上面你所找到的任何的教学资源，比如说 OK， 我就在 YouTube 上面找到这一个，就帮人家擦鞋为生的一个印度小男生的影片，我就可以把它插入我的简报当中，然后可以在这边可以直接播放这个影片。那如果老师觉得好像这个影片有点小，可以画面有点小，其实也没有关系。那在这边上面可以有一个要箭头右上，就往上可以点一下，它其实就可以直接带您到可以利用全萤幕的方式呢来看整部影片，那观影的效果会更好哦。好，我们回到简报当中。那如何在简报当中插入 YouTube 影片呢？可以一样啊，老师可以点这个有照片这一个多媒体的这一部分，你可以插入您的照片啊、影片啊，甚至可以连上您的摄影机现场拍摄，再把它当作实物投影机之类的。好，只要点选一下 YouTube， 然后输入上面的影片连结，给，然后按套用。Okay， 那个影片呢 okay， 就会直接出现在你的简报上面。Okay。 好，看完这个擦鞋的小男生之后呢 okay， 一样 okay， 在影片当在这个绘本当中呢，他其实就用了两个世界的对照 okay， 分别有各种不同的东西，比如说刚刚我们有提到鞋子，那其中呢还有一页画面是提到 bricks， 那 bricks 很好，它其实就有两种不同的意思，像刚刚在封面提到的乐高积木可以叫做 bricks， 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在影片左手边所看到的这一些砖块砖头也叫做 bricks， 所以真的是一个单字两个不同的解释，可以刚好代表了两世界两个不同角落给小朋友的生活可能会是什么样子哦。所以我们看一下左手边这一个给以 bricks以砖块为生的小朋友。好，这是一个位于巴基斯坦的小工厂，专门生产砖块的工厂。好，可以看一下这些小朋友们他是如何从把泥土做成砖块。动作很熟练呢，对啊，看起来，而且你看他们前面的砖块，哇，那个数量真的是，好，我们先看到这边 OK， 像刚刚影片前半段就有说到啦 OK， 这些小孩子呢从早上两点也就要开始工作，每天要工作14个小时。请问 AB 你一天的工时多少？公司正常上下班是8小时。
对哦，超过八小时就是加班了，就加班了。但这些小朋友工作14个小时是似乎是他们的日常。那14个小时呢，大概一个小朋友呢可以做2000个砖块，那这2000个砖块呢可以为他带来多少经济收入呢？影片当中讲的是260卢比，那这边是在巴基斯坦嘛，所以是巴基斯坦的卢比。那260巴基斯坦卢比，260卢比，请问大家知道260卢比到底有多少钱？好，那这时候呢，你可以猜猜看，260卢比大概有多少钱？好，我们可以，比如说我们就可以请同学猜猜看，260卢比呢到底有多少钱？因为现在世界货币这么多，对不对？我们就同学猜完一轮之后呢，其实老师你就可以现场解答，我们就直接看今天的汇率，给到底260卢比有多少钱。那同样可以打开我们的工具箱，然后这边有个地球，它其实就是开浏览器了，它就可以连到网站。好，然后就可以比如说我们就打关键字是巴基斯坦货币，好，这边巴基斯坦货币在这边，好，一个巴基斯坦卢比等于0.15新台币。那我们刚刚说嘛，他工作一天14小时，要做2000个砖头，然后可以赚260巴基斯坦卢比，那折合新台币是37块。请问现在37块在台湾可以买到？可能不一定买到一个面包。一个面包或是一个玉饭团之类的，但他这就是他们全家一人，是在他们全家一天能支用的钱只有这么多。好，所以在这边可以，老师可以立刻可以在现场可以把答案就把网站叫出来，也就可以秀给同学们看哦。好，也可以让同学看看这些为了生活在打拼的小朋友，或是我们说童工，就是他们的生活，明明都是在地球村，为什么是两个截然不同的世界？好，接着呢，我们就来到了绘本的最后一页。它其实前面之前呢，它都是用左右对照的方式，比如说是 I like shoes, I don't like shoes.I like bricks, I don't like bricks. 那最后一页，它左边写的是 I like praying. 那请问右边呢？已经到了最后一页，你觉得右边这一个看起来是在可能是在修车厂工作的小男生，他会说什么呢？好，比如说Abby, 你要不要猜猜看？依照前几页的逻辑，感觉很像是 I don't like playing。OK, 没错。Okay, I like playing。然后最后右边给可能就是 I don't like playing。好，这是我们按照前面的逻辑猜想下来的嘛，对不对？但是这个真的就是那个绘本作者非常非常厉害的地方。Okay, 他最后的结尾呢？不是我们所猜的哦。我来看一下他如何帮这一个绘本做结尾呢？好，老师，你可以把那个答案隐藏在后面啊，然后我们可以在适时也让它显现出来。对，这个小男生说的是 What is praying? 好，真的只是很简单的三个字，但就说明了这个小男生他连玩 praying 是什么都不知道。所以可能他这一辈子都没有去玩过，所以他完全不知道什么叫做 pray。 好，所以台词给绘本的文字呢都很简单，但配上了这一些很有张力的画面，其实可以大概可以去让小孩子体会到 OK, 就是我们的小孩子可能都是左手边这些小孩子，但他藉由绘本他也可以知道在世界的某个角落有很多小孩子的生活可能跟右手边这些孩子们是一样的，他可能连玩
praying 是什么都不知道的小朋友。好，看完绘本之后呢， OK， 我们也可以来做一些延伸活动。首先第一个， OK， 我们在绘本当中看了很多世界各地小朋友他生活的现况，或是我们说他童工的问题。那在台湾， OK， 有没有童工的问题呢？在我们想象当中好像台湾的小孩子是过得都还不错啊，那其实台湾也有非常严重的童工问题。那其实在华视新闻曾经做过一个类追踪报道，可以去报道台湾的童工问题。那这个资源呢，老师也可以在 YouTube 影片上面搜寻得到，然后你可以把它连结呢可以直接放到简报当中，让孩子们让学生也可以看看现在给台湾给可能是跟他们年纪相仿的这一些小朋友，也有可能他们无法上学是必须要去赚钱的。好，所以这第一个可以让小朋友知道可以台湾的童工问题哦。那接着给就可以让我在这边呢，我是让小朋友呢就仿照我们这个绘本给来做一页 I like 跟 I don't like 的绘本的页面哦。那其实当时的教学设计呢是每班上我们有30个学生，每位学生做一页，然后就可以把每个学生做的那一页呢集结起来，它其实就可以变成一个电子绘本了。那其实做的方式呢其实不难，其实我就先在那个 Google Slide, Google 简报上面呢做好两个芬兰的简报版面配置。好，那左手边这一页也就如同我们绘本当中所呈现的是呈现 I like。那究竟是 I like 什么东西呢？给这个学生他可以自己去填写，比如说如果像你喜欢衣服的，你可以写 I like clothes， 或是有喜欢吃东西的，吃巧克力的，就选择他们其中一个他们所喜欢的事物，然后用画面的方式呈现出来。那这边可以看到有些同学他是用拍照的，比如说像右手边这个可以看到，他就站在一堆衣服前面，然后做出选择，不知道要穿哪一件。哦，你觉得这个真的画面，它只是简单一张照片，那画面相当传神啊，就代表它有很多衣服可以去挑选。哦，所以它写的是 I like clothes。好啦，那右手边，哦，可能跟童工议题有关的，它其实就请同学们呢上网 Google 照片啦，也就针对他喜欢的项目，看看这个项目给有没有被小朋友拿来当作是赚钱的工具。好，然后把那一张照片呢找一张适合的照片把它截图下来，然后就放到简报的右手边。好，就可以做成一个相当强烈的对照。那其实利用这个方式呢，只是要激发小朋友一点点的同理心，就是在他喜欢的东西的背后，好，可能是有些人有些小朋友呢是很辛苦的利用这些东西在赚取他们微薄的生活费。好，利用这种方式，就可以把每个小朋友所做的 I like 跟 I don't like 可以把它集结起来，就可以做成班上的一本电子绘本。那同学也可以利用 BenQ 大屏的那件功能，叫做无线投影的 InstaShare 这个功能，把学生的作品分享到大屏幕上面。最后一个延伸活动呢， OK， 就是付诸行动 SDG in Action。好，就我们看了这么多跟消除贫穷有关的东西，那最终还是希望同学们呢他可以采取一点点行动给来帮助，比如说我们消灭贫穷这件事情。那通常呢我们最常想到的行动可能就是捐钱。其实捐钱或捐物资也没有什么不好，所以它既然是我们常常可以用来帮助别人的一种方式，那我就想说，那至少我要教给学生们如何聪明的、有智慧的，然后不要被人骗的，给把钱捐到正确的场合，真正能帮助到需要的人。好，所以我当时呢是请学生到公益网。好，其实这个网站呢集结了我们台湾很多的公益或是劝募的组织。那这些在网站上面所登录的组织呢，它其实都有政府的核准文号，也换句话说它是经过政府相关单位，比如说像社会局的核可，也让他们可以公开的在台湾进行劝募，也就是请大家捐钱给他们。
好，所以我就请同学们到公益网站也去浏览上面各个不同的需要我们捐助的单位，给看一看他对于哪一个劝募的专案给比较有兴趣，想要去帮助他们。当我们没有真的去捐钱，也只是要让小朋友知道说，以后如果真的想有能力了要去捐钱了，他可以先在哪边给找到这些需要我们帮助的单位。好，所以在这个网站上面呢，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学习单。首先也就要请他们写上他的专案名称、核准文号、劝募单位跟劝募单位的字号，也代表这个单位是经过政府核可认证的。然后再来可以我们用 ORID 的技巧，可以去让同学们去把他们心里所想的事情把它讲出来，比如说他在这个劝募的专案上面看到了什么事情让他产生了感觉，产生了感动，想要去捐钱给他们，然后他在看这些故事的时候他心里的感受是什么，然后他如何去诠释他心里为什么会有这种感受。那有些可能会跟他的生活经验做连结，有些可能会跟他阅读过的其他报道做结合，他就可以把这一些东西把它写下来，那最后就采取行动了。然后这边我们可能最主要的行动就是用做捐钱这个方式。好，所以在公益网站上面呢，给同学们就可以浏览给他想要捐助的单位，然后用 ORID 的方式呢把心里面的感受给把它写下来。好，最后呢，既然念完了一个东西了解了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念完了一个绘本呢，我们也希望学生在阅读这一部分呢可以获得一点点鼓励。好，所以我们的老师们一起合作了做了一张阅读证书。好，只要扫荧幕上的 QR code， 它就会帮你就会带您到一个 Google 表单。那上面呢有一些跟这一次的永续发展目标，第一个给 No Poverty 消除贫穷跟 I Like I Don't Like 这个绘本相关的题目啊，只要通过这个测验，换句话就是题目都答对的话呢，系统就会自动派发一张阅读证书给同学，当作是一个小小的鼓励跟奖励，给鼓励同学们可以多多阅读，借由阅读这个方式呢来认识我们这个世界，然后创造他们的未来。那以上就是针对 SDGs 音乐会给第一个目标 No Poverty 的课程介绍，谢谢。谢谢昌辉老师今天这么精彩的分享。那老师设计的各课程当中呢，除了带学生认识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之外，也让他们体会到世界各处其他的孩子们跟他们不一样的生活。之后还带他们做了一些行动上的实践。我们谢谢昌辉老师。那今天的教案呢都会放在 BenQ 的官网，有老师有兴趣的可以去那边下载，那同步也收录在这一期康轩的刊物当中。那我们再次谢谢昌辉老师。谢谢大家，谢谢，拜拜拜拜拜拜。